我是老吴，同志们，昨晚我直播的时候连麦了好几个骄傲的黄汉选手，有一个最搞笑的，各位一起来看一下啊。不是所有人都像你这种北方人那么没有骨气。哎，你看地狱黑又开始了吧？黄汉选手的拿手好戏和东三省，你们是基本盘，我知道你们就是。首先呢，你这种人没有家谱的，你那个老百姓的，你先等会儿，你先等会儿，这样我就问你一个问题：侵害李皮鹏，下一句是什么？你说啥？你说啥？侵害李皮鹏，下一句是什么？得吧，你个唱二人转的，少点名。验出来了吧？侵害李皮鹏，下一句是什么啊？初中、高中你都没上过呀？啊，这不是所有接受过教育的人都知道的吗？侵害李皮鹏，下一个是什么？给我行吗？能答出来吗？侵害李皮鹏，下一句是什么？你们就侵害李皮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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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学都没上过呀！啊，离了营销号的稿子，立马就不会了。骄傲的黄汉，绝望的文盲，这也太符合我对他们的印象了。地狱黑，基本盘，侮辱谩骂，扣帽子，这 buff 都叠满了，天天读稿子不累吗？拖了稿子就立马翻白眼了。侵害李皮鹏，下一句是什么？我觉得都已经不是一个知识点了，而是一个常识点呢。派等于 3.1415926。侵害李皮鹏，看淡养腐奶，托遗响于悲风，又深知以兰揣。后面这两句分别出自苏轼的《赤壁赋》和屈原的《离骚》，建议黄汉们少看营销号，多去看看书吧。我是老吴，同志们，这两天总能遇见那些个黄汉滚刀们，我看他们天天也无所事事，就是在互联网上宣扬他们那一套理论。我前两天说了那个给我发私信的，咱们再来看一下他给我发的私信内容。理论如果不联系实践，那么一切都是空中楼阁、水中花、镜中月，那都是空口白牙、不切实际的东西。所以我替你们着想啊，想帮你们解决一下你们自身存在的问题。如果你们认为你们那套黄汉理论是正确的，要支持甚至是要喊万岁的，那你们可以去我们5个自治区的首府啊，挑人最多最热闹的地方，天天去喊一下嘛。怎么着？不敢啊？不是你们认为黄汉正确、黄汉万岁的吗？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呐，只有通过实践才能验证理论是否正确，反映客观现实啊！再次声明，我虽然是汉族，但我更是骄傲而光荣的中华民族的一份子。我敢喊出我坚定支持的东西，我就在新疆喀什最热闹的地方喊的。看视频。我已经用理论联系实践了，你们敢吗？我是老吴，同志们，这两天关于某博主的讨论挺热闹的，我也看了很多他的切片，挑有代表性的说一下吧。这是第1集，咱们先来听听他都说了些什么。傻大明时期的脚盆可不是现在的脚盆。对啊，我们不是跟脚盆一直都有仇的，很多人特别喜欢拿着金朝的剑斩前朝的官，因为今天脚盆是我们的大敌，所以脚盆从古至今所说的一切的话都是谎言，都是坏的，他们一直都是我们的大仇，根本就不存在，压根儿不存在啊！脚盆什么时候变坏的？脚盆什么时候变坏的？从伪满皇帝邀约脚盆侵略中国开始，他们野心勃勃地变成了一群狼子。我们不是跟倭子一直都有仇的，倭子什么时候变坏的？从伪满皇帝邀约倭子侵略中国开始。不是，我就纳了闷了，咱们就单说明嘉靖年间倭寇最为猖獗的时候，有史书记载过的呀，那上面写着呢，这一时期杀伤人民100余万，东南岁高竭矣。
那倭子们杀了我们多少人呢？那倭子在你这儿就不坏了吗？那17岁就承袭他父亲登州卫指挥佥事，就此开始了抗倭的战斗生涯，展现出了强烈的爱国主义精神和不屈不挠的抗争奋斗力量的，留有《纪效新书》《练兵实记》《直指堂籍》等作品，还发明了新式冷兵器狼筅与新式火器无敌大将军炮虎墩炮的，创立了鸳鸯阵的，写下封侯非我意，但愿海波平的戚继光在你这儿又算什么呢？合着明朝时候倭子都不坏，就在伪满时期才变坏的。历史不能由着你这么乱讲啊！你这么讲的话，别说戚继光了，那于大猷、胡宗宪、谭纶的棺材板都要压不住了。你说这话的时候，你是把明朝给忘了吗？再往远点说，你是把白江口之战都给忘了吗？吃瓜请回答。我是老吴，同志们，这是我今天继续说某博主的第2集，先看录屏吧。脚盆什么时候变坏的？脚盆什么时候变坏的？从伪满皇帝邀约脚盆侵略中国开始，他们野心勃勃地变成了一群狼子这个证据在我们建国初期的报纸上面有登。我们建国初期50年代的报纸上面有所刊登讲的就是918事变的真正的元凶是谁？爱新觉罗氏叫什么名来着？你们自己记性好一点的，你们自己去找爱新觉罗氏里面的人邀约脚盆的侵略者918事变的元凶当中就包括了爱新觉罗氏，这是我们50年代的官方报纸上面公开刊登的内容。说实话，我听完这段之后震惊了半天，合着原来老师历史课上讲的都是错的吗？咱们的历史教材都是错的吗？那干脆不用上学了，看你直播得了呗。那中小学历史教材上明确写着，918事变的元凶是日本军国主义势力，直接策划和实施者是日本关东军，其中板垣征四郎、石原莞尔等是核心策划人物，这是不容置疑的历史定论呐。那怎么到你这儿，好家伙，把元凶给改了，变成爱新觉罗的了？你这不是在弱化日本侵略者对我们犯下的不可饶恕的罪行吗？那爱新觉罗西洽仅仅是充当了帮凶，怎么到你这儿就变成了元凶呢？我这是不是可以理解为你在洗白倭子们呢？而你的这个观点跟东京审判时倭子律师质疑溥仪的动机、人格和证词细节，来试图抹黑他，从而否定日本侵华的罪行如出一辙呀。他们曾经厚颜无耻地宣称，倭子对中国东北的占领是为了帮助溥仪复辟清朝，是双方的合作，而非侵略。他们试图将溥仪描绘成一个心甘情愿的合作者，而非受害者。那倭子们当年也只敢造谣溥仪是一个心甘情愿的合作者，也没敢说爱新觉罗氏是元凶而这些造谣根本就没有得逞东京审判还是最终认定了倭子们的战争罪行，包括发动侵略战争和反人道罪等，这都是早已被盖棺定论的东西，怎么到你这儿就变成这样了呢？吃瓜请回答。我是老吴，同志们，最近这2天黄汉们真是跳得挺欢呐，就因为沈毅老师说了澎湖海战的事儿，好家伙，这帮选手竟然连他都要去冲，这里面不乏连青海李皮鹏下一句都背不出来的选手。那么我也说一下这事儿，我先声明我就是一个小老百姓，央妈跟人民日报都发布预告片了，那么我就听央妈和人民日报的呀。如果这部片子有问题的话，那么我相信央妈和人民日报也不会发的。作为一个小老百姓，不跟着央妈和人民日报走，我跟谁走？跟营销号走，跟某个博主走，跟那帮连青海李皮鹏下一句都不知道是什么的黄汉走，可能吗？沈毅老师讲的非常客观，一点问题都没有，主要就是3点。第一，支持内亚史是错误的。第二，支持崖山之后无中国是错误的。第三，这个时间节点争论收复台湾有关的事情是错误的，收台就是必须的。所以结合这3点，沈毅老师被冲的原因就不言而喻了。只有跟这3点唱反调的才会去冲他呀。那冲他的是什么成分，还用得着我多说吗？也是奇了怪了。
老吴，我就是沈阳人，我在沈阳老家生活那么多年，我本身是汉族，我身边也有不少满族的同学跟朋友，我这么多年也没见着现实生活中有什么满夷，更没有见过什么黄汉呢，这怎么一到了网上就全是这帮玩意儿乌泱乌泱的跟那制造对立呢？这个根源出在哪里呢？是不是某些博主啊？好难猜啊。